我已经很多年没有谈恋爱了，我也不知道，没有人喜欢我。我其实特别相信爱情，但我不相信爱情会降临到我自己身上。是真的有那种爱情，就是可以，白头偕老，或者是永远像第一次见到一样，就是那种感觉。但我觉得这个几率太小了。是希望有一个好的关系，让我有一次机会学习爱与被爱的能力。哎呀，是不是你越在乎，或者是你越想要留住这段感情，你反而越留不住？我值得被爱，你就是我们要建立这个，就是会不会是因为我觉得我其实不值得被爱，可能因为我长得不够好看，我不够瘦，块不够好。但其实我们应该值得被爱吧？人有一天我因也为我觉有点得，胖而喜欢我吧，因为我长得这样而喜欢我。我觉得这个唯一不可替代的就是这个爱情，我还是不能说我要舍弃，我此生可以不要爱情，尤其是让我感到幸福的爱情。大家单身都很辛苦，然后虽然可能我们表现得很坚强，很不在乎，但是内心还是多多少少对美好的关系、美好的爱情是有憧憬的。但是这个爱情这件事儿，它不是一个我们努力就能得到的东西。然后它有的时候需要一点运气，需要一点耐心。希望在我们遇到好的爱情之前，都能先爱自己，然后相信爱我们的人在路上。